我是飞机头讲师，近些天的创业经历带给我些许感悟，单纯以赚钱为目的的创业是注定无法成功的，而想要成功，创业之前要考虑的是我能为世界创造怎样的价值，我要提高大家的审美水平，让每个人都拥有像我一样帅气的发型，顺便赚点钱。想要像我一样拥有帅气的发型吗？想要像我一样被大家所喜爱吗？只要买了这瓶洗发水，就能像我一样拥有帅气的发型，并被大家所喜爱哦！快来看呐，这里有个不自量力的家伙，竟然觉得自己的发型很帅。复古的背头却染上了炫目的金色，成熟低调中又透露出些许张扬与豪放。额前的几缕刘海看似凌乱，实则是精心设计下展现出了最完美的弧线，中和了之前低调又张扬的强烈对比，使之更加整体，让人眼前一亮。这是哪家理发店的托尼老师来砸场子了吧？我是城管，你的商品涉嫌虚假宣传，勒令你马上下架。一个城管搞那么帅的发型干嘛啊？等等，大哥，不要收了我的地摊啊！创造价值，喜欢记得关注手游酷玩哦。